怎么着？他对你不宠爱了？就是我觉得他最近特别对我特别冷，就一直冷暴力我，也不跟我说话，然后一跟我说话就是吵架。我们已经认识两年多了，然后中间因为有点小矛盾分过一次手，然后现在又复合了不到半年的时间。你当时为啥分手呢？为啥分手？他还好意思讲，是因为我的生日 party 他没来参加，他的生日我送他生日礼物被他卖了变现了。不是你生日派对我不去参加，那不就是因为你没邀请我吗？还用通知你们女朋友生日你都敢忘了吗？我没忘啊，我都是通过朋友知道，哎，他今日举办个 party， 我一脸懵啊。时间地点告诉过他吗？我邀请过他。哦，那不就是我忘了，我后来不也跟你道歉了吗？那你就说忘了，那你说这么多，他强词夺理，他就是有贼有理，所以倒打一耙。他过生日的时候，我给他买了一个金手链，花了我7000多块钱，透支我俩月生活费。哇、哦！我送给人家，人家说不喜欢。他说给我买礼物，他问我喜欢啥，想要啥，那我又不能直说，我说我要这个要那个，感觉跟吃软饭一样，对吧？那我只能说我说符合我气质的。他倒好，挑一金手链，花了吧唧的，他就不符合我气质。他是一个追求性价比的人，我就想黄金又保值，没想到变现了卖了。不是说这个东西我故意卖了他，我去花钱去花去潇洒，对吧？那我想投个小店，我想做个生意，缺点启动资金，我又不想跟父母要，又不愿意跟同学去借，那我这东西我不喜欢，我放着放着，万一哪天他要丢了呢，对吧？我就说把他卖了，我换点现金。他倒好，就揪这不放，这事儿我跟他解释之后跟我一直冷战。哎，你们觉得把女朋友送的礼物给他当了，这事儿能接受吗？不能啊，不能接受。我觉得还好，他不是乱花，启动资金我挣了钱，我送他一份大礼，那多有价值的。那不一样，那你失败了呢？来，两位姐姐，你们能接受吗？接受不了，他根本就不把我当回事儿，他才会去卖了，说明他就不在我这个人。我先卖了，我先不告诉他。完之后，我回来挣钱，我就买好。哎，我劝你一句，你少说话了。我觉得很失望，是我很失望。当时我就跟他分手了。分手之后呢，没过一周，他就找别人谈恋爱去了，这不就无缝衔接吗？那我分手，我单身，我自由，我跟人家就偶尔吃个饭，打个游戏，聊聊天，那也没有过分行为，手也没拉，也没说抱，也没抱，那怎么就无缝衔接了？刚跟我分手，我看到这一幕，我是作何心理？你完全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他都跟你分手了，对呀、啊，我都跟你分手了，我还考虑你的感受干什么？你看他还去顺着我说，那你找我复合来干什么？不是，那当初不都是因为你吗？你当初对我那么好，不就是想让我离不开你吗？是啊，你成功了，我离不开你了。我跟别人我觉得不合适，跟别人过得不舒服，我来找你了。这个什么逻辑？千年道理王、哦、你怎么那么有理呢？我知道你对我好，你伤心你难过，那我又给你买相机，又给你准备礼物，我前前后后花了一个多月的心思，我给他准备礼物花了10000多块钱。哎呀妈呀，你亏了、我托朋友弄的他特别想吃的糖，结果呢我喂人家，你说的啥呀？你别提那糖了行吗？喂我吃糖，问我好吃不，那我说好吃啊，挺好吃，他说我前女友也特别喜欢吃这糖。不是，那你凭啥提你前男友啊？你说，他说啊，我跟我前男友还嘴对嘴围着吃呢。那我就说你找你前男友去吧。每次都是这样，是你先犯的错，你老是挑我毛病干什么呀？不是，那你说这话你不觉得过分吗？他说他去市里玩，因为我们学校离这个市中心其实还是挺远的。我看他越来越冷漠，我就想看看他态度吗？我就说，那我想吃那煎饼果子，你给我带回来呗。人家可倒好，饿我一天。停停停，成年人了。你说成年人能把自己饿死啊？外卖也不点，饭食堂也不去买。是，我不就要你一个态度，你可倒好，啥也不管就玩，玩完回宿舍一扎就睡觉。可是我说我那天有事儿，不是去玩的。是，那你得给你那个男同学，你咋就能点外卖，给我就不能点呢？你态度不就没在我这儿吗？从哪儿又来了个小男孩啊？就是我们都是大学同学，我跟他分手，他又找别人去谈恋爱，我就特别难过。那我这情绪能怎么释放呢？所以我就找了一个，就是在这其中认识了一个男生，他经常安抚我，就是开导我，我俩就慢慢熟悉起来了，关系好了嘛，那很正常啊。平常你带一杯奶茶，我给你买份饭，这不很正常的社交关系？我跟人家女生吃个饭，打个游戏，就叫无缝衔接。你跟人家这个点个奶茶，带个饭，相互送个礼物，这就叫清白。你心不就在他那儿了吗？啊，又给人家送鞋，对吧？我可没送鞋啊，这鞋不是这么回事儿。是我开始从网上抽到一个鞋号，我觉得我男朋友肯定喜欢这鞋，我笑眯眯的去给他看，我说你喜欢吗这鞋？他说太难看了，不要。
那我男同学跟我找我来说，哎，你有没有这鞋？他也喜欢，我就把那个鞋号送给人家，让别人去买了。每次我不行，就到他就行了，是吧？你们在咖啡馆是怎么回事？你说。咖啡馆还敢提？我怎么不敢提？我期末考试我要学习，因为我成绩不是很好，我那个男同学成绩好，专业能力又强，我找人去补习，我俩就在咖啡馆讨论一下怎么了。讨论这事儿可以接受，第一你不告诉我，我这咖啡馆撞上了。第二，人家讲学习不得面对面讲吗？人家还偷拍我俩。俩人讲学习不得面对面讲，人俩可倒好，肩贴着肩，就差脸贴着脸了。那大家看看照片行吗？啊，他配了一个什么文案呢？发了个朋友圈，美女配单身狗，你说能不能长久？那就长久不了。说的不是人话，我觉得都。我就骂他呢。本来他俩没事儿，你发个这个，你把他俩给推成有事儿了。老师，我还觉得他这个人没有素质。那天他突然转给我200块钱，后来没过几天，我听我朋友说。你男朋友去找我那个男同学恐吓人家说，啊，你必须还钱啊。什么叫恐吓人家呀？一个男生老花我女朋友钱，拿我女朋友当冤大头，是吧？那我不得说道说道？那人他自知的理亏，就把钱还给我，转给我，我就转给你了。那男生怎么花你女朋友钱了？平时我给他带份饭，他给我带份饭，什么奶茶各带一杯，相互带一下，很正常啊。你创业吗？哦，我没有创业。那你勤工俭学？我家里给我生活费挺多，因为我平时也是爱买。找另外一个同学问个功课，还要去咖啡馆是吧？哦，对。我可能老了啊，我充分的感觉不务正业。还有什么事让你们过不去的？今儿都说出来算了。就是因为我那个有勉强的有一个收入嘛，带他出去玩什么的，他就在外边特别不给我面子，上车就黑着个脸，然后说不舒服，甩车门就回去了。那天是520。他约我一块儿出去约会，刚一上车我发现他不是跟我去约会，他是跟人家去聚会的。就是你出门了遇上了对吧，搭个话都认识，人家说也想一起出去玩，那就一块儿呗，来回来去。那是你跟你女朋友的二人时间二人时光，那别人约你就直接说我跟我女朋友约好了。其实他可以叫人，他提前叫人提前跟我说一声，可是我一上车我心情就立马变得不好了呀。我就说我有点不舒服，我要先回去休息了。是啊，他说不舒服回去休息，我就给他送回去了。嗯，他就说那你去吧，把我送回去了。又分手以前你说他对你特别的宠爱，他怎么宠爱你的呢？就是我军训的时候我有点惹伤风，然后他就特别贴心，就又给我去买药，又问我啥的，就会就是有这种关心，挺体贴我的。他确实真的挺爱我的，而且心都在我身上。就是之前我感觉我付出的真心都喂了狗了。你不跟我真心付出，你就跟那个男生就真心付出吗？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我们两个就是大学同学，同学，普通朋友而已。那你问过他，他喜欢你吗？没有问过我。那你怎么知道他不喜欢你呢？他其实跟其他女生也是，他交友广泛。你的男朋友现在就跟你说，我介意你们两个人这样的关系，你别跟他这样来往了，行吗？可是我今天来是想和他分手的，我觉得他一直，就是不光是我那个男同学，其他的事情上他都是这样蛮横不讲理。所以男生你好像没搞清楚现在的形势。你还想让他对你像以前那么好，人家现在是要分手了。对，你以为你是绿了，但其实你是黄了。我觉得我是不是跟他俩有代沟啊？他俩说的点我完全 get 不到，观点我都不认可。反正他是不会跟一个普通的女性朋友单独双排打游戏的，我也不会跟以学习为目的或者是任何为目的跟一个异性朋友单独去干什么，都不可能。你会让那个男生帮你带奶茶吗？也不会。你要是说工作上的原因，你给我请了一杯，我要找一切借口赶紧还回去，一来一回就得了，不是说你送我一杯我还要再送你一杯，没完了。我觉得我也能理解这个女孩子，她有可能你跟那个男生你有各种各样的原因，你有可能是故意做给她看的，你有可能你们俩是真的是也是有问题。但是不管你是什么前提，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双方要尊重双方的情感。对，想在一起呢一个理由就够，我爱你。要不想在一起啊，一点芝麻点的事儿也可以成为分手的一个原因。你们俩关键在于说啊，对互相都一定要压对方一头。明明局势处于被动的是男生，但你压根儿一点也不自知。你说对这段感情真是想有挽回的这个意愿的话，请你先认识自己的问题。女生呢，我们交朋友，我们交异性朋友是要讲究边缘尺度的。你也不要把分手当成一个证明自己清白的手段，
反而说不清楚。所以我的建议是仔细的去梳理一下彼此现在出现的问题是什么，外在的因素都不是核心的，是你们内部出现了问题。如果能够解决，那对你们来说都是成长；如果不能解决，分开，同样你们也都有收获。你们两个人是在以恋爱为名义理直气壮的虚度光阴，恋爱这个事情里头，你们再把它往死里谈，你必须得去强调我前女友爱吃这一套，她必须得回你我跟前男友喂，就是光这一些，你知道他们在恨彼此的时候都不会这么说。谁没个前任？谁不会在这个时候可以拿这个来说事儿？但为什么不？第一，这是人和人相处的一个基本素养，也叫做善良。你们何必要一个在往一个身上泼脏水？你们没有发掘出彼此身上任何好的地方，你们就放过彼此吧。